来到七星潭的海边，拉出边帐，车顶帐展开。这个没办法说舒适，但是如果你就是要远离人群，要钓鱼，要放空，这个也是一个办法。看看车顶的别墅，现在是中午时间，要说凉爽是很难，但是这里七星潭的海边的风还蛮凉的，搭的时候满身大汗，然后现在躺着睡个午觉，凉风吹过来还可以，这个晚上海风在吹应该就舒服。在这种沙地的地形要注意看看有没有比较软的部分，行驶中就要注意不要一个人来这边吊枪，还有买西瓜记得要带水果刀，记得要有西瓜刀，要不然这颗大西瓜怎么吃它呢？